为了改善海山港路的人行步道，新竹市政府最近举行了改善工程的开工典礼，预计改善从海山港路到香山火车站之间的人行道与自行车道，将纳鲁湾海山渔港以及香山火车站串联起来，成为一个完整的旅游网。那这一次的工程主要是希望说能够让我们的行人还有包含我们的这个单车的空间呢，能够把它独立出来。那这样子的话呢，第一个当然是对于这些行人还有单车的骑士比较安全，那第二个就是说能够呢让我们的民众可以更安心、更快速、更有效率的从香山车站来抵达我们刚刚讲的纳鲁湾部落还有包含我们的海山渔港这两个地方。那我们今天除了这个人行道的改善以外呢，其实刚刚也在开工动土典礼的致辞的时候说了，我们希望未来呢结合包含像是我们的城销处、文化局还有产发处一起来逛我们的这个观光景点，可以让更多的民众知道。新竹市交通处指出，这次的改善工程将在海水川溪上方增设步挂型的步道，让民众步行或是骑车都能够更加的安全。另外也会在海山港路与中华路、西滨路的两个断点做街角处理，方便民众直接走进海山渔港。我们这一次呢也利用了海水川溪的两侧的空闲的一个道路呢做一个规划，好，让我们的人可以走在人行道上，自行车道也做一个分离，那汽车呢就不会再跟我们的人车呢这个混合在一起。当然这条路也会经过中华路还有西滨公路，那这两个条路呢其实都有一个断点让人没办法通过，于是呢我们会在这个两个断点呢做一个街角的处理，好，让我们的行人呢直线就可以走到我们的海山渔港。那整个总工程经费是1280万总工程的时间是180天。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让我们的步行环境更好。这项总工程经费约为1200万元，工期约180个工作天，预计将于今年的9月底前完工，到时候将会有效提升步行环境与景观再造，提供自行车以及行人更安全的用路环境。记者林彦斌新竹采访报道。